是红娃娃蜻蜓教育中心。爸爸送我一个是红娃娃，多谢爸爸，唔使客气。我喜欢它软软的毛，我喜欢它胖胖的身体，好肥啊！我喜欢它硬硬的鼻子，我喜欢天天抱着它睡觉，我抱住你睡觉。我喜欢和我的树熊说话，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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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我说，我真希望你是一只真的树熊啊！如果你是真的话就好了。